伊讲我工课办无好势，你敢袂记哩？灰娘子今日分票已经交散了，我也已经完成你的心愿了啊！你哪里讲起我的心愿嘞？我的心脉嘞？我的世尊人在倒位啊？你世尊的灵魂在此地，但是害我无可能的代志。现时世尊的分票是我的钓鱼，是我要来对付红魔家之人的武器。等等，快快离开！关关，我条件拢讲答应，世尊在世是我人，死了也是我人，我要将我分票拿到，将来世尊。你叫什么？